开饭喽！今天的饭哥了啊，妹子，看这个，哎，这俩更厉害，还得来一杯啊！我看就是今早我看评论了，说这酒你是不是喝的是嘴？我这一杯刚一两，还他们是嘴，一两就不再不会喝的都喝了啊！先来一个。妹子，黄立波是不是这一夏天也没就是也没炖几次汤？是呗。嗯。全豆。嘴中小人参，就这样，你说你买都难买。妹子，你是真能淘到来的，真就给买回来，这办法老香了。给大人。嗯，还是先垫了一口，再喝啊。天都是冷了。里头有点热气儿就看出来了。你让我穿多厚？早上上班都干回还冷着，没就每天都挖出汗，你这没出汗呢。就这味儿。这里的我还有就比炖别的好吃是吧？对。每天呢还喝点那个辣白的炒点土豆片吃啊。行。也不知道老铁说的，你这酒咋老订半桶的呢？呵呵，就使这桶三柱上没有了就倒。哎，问你啥事呀，小子？行，一会儿。洗了一身。嗯，看着就好。嗯。二哥。嗯。你早上这腐乳吃的太快了，就腐乳费是吧？这是昨晚剩的饭吗？是吧？是。这米就是好的，不腐不行啊。对呀，它不会生。嗯。我面面不是。对，这样对，就剩这月亮。辣椒让它正好吃，要红还没红，那种辣一般吃不了。对，是吧？嗯。快点吃吧。嗯。黄金钩吗？啊。五花肉、黄金钩、五花和土豆。我上早市了，一炒一，这也挺好啊。哎呀，我。